给他做了一个猫纹检测，捅了一下屁屁，还捅了一下嘴巴，然后他就有点不高兴了。错了，我错了，我真错了。猫猫这种动物是不记仇的，你知道吧？你不能这样啊！你看又走了。本身它是那种我说它就过来的猫，结果现在爱答不理。我们再试一下，我们亲一嘴嘛。好，它不理我。今天它就要在这个箱子里面坐飞机去扬州，烟花3月下扬州，你也去的是时候，乖啊，理我了，自己就进去了，真乖。出发之前我们就拍个视频给家长看一下，2个眼睛1个鼻子，哎呦要打我了。明天等猫猫到新家了以后，再看一下到新家以后的状态，好不好？来嘛，握手。拜拜了，乖。